這絕對是最有安全感的庇護所。全屋利用樹樁和粘土搭建而成，內部空间不僅十分寬敞，還有溫暖的壁爐取暖做飯，哪怕野豬來襲也絲毫不慌。真正诠釋了什麼才是荒野建造教科書。四海為家的卡普在野外已擁有数十套房產，但卻無一例外都遭受了野獸的侵襲。终物非乌之不顧，乃境之不安也。故今觅得一處遠離獸境的隱秘山谷，他掄起鏟子便開始清理雜草和枯木，而後再將山谷兩側給挖掘平整，就得到了寬敞且平坦的宅基地。由于附近遍布着粗壯的枯樹，卡普便就地取材，將樹胸鋸斷成規整的木樁，這便是搭建庇護所的主要材料。他在附近撿了幾個空酒瓶，通過膠帶捆紮固定在一起後，就得到了一個簡易卻實用的打水工具。有了足夠的生命之源，便可以開始制作野生混凝土，這是荒野建造最常見的粘合材料。接着便可以正式開始庇護所的搭建。卡普以大樹作為承重支點，沿着兩側壘砌圓弧形的樹樁牆體。有了第一圈的樹樁作為地基，縫隙處再以原木和粘土填充加固，確保牆體穩固和密閉性。之後繼續用木樁壘砌第二層的牆體，中間還預留出了出入口的位置。接着卡普淘來一個廢棄輪胎，直接卡在牆體中間，就得到了一個渾然天成的圓形門洞，不僅強化了門框支撐力，更與樹樁牆體完美融合。隨後卡普繼續如法炮製往上壘砌牆體。隨着樹樁層層疊疊渾然天成，很快牆體已壘至1人高。接着卡普繼續拿來樹幹，直接架設在牆體與大樹之間，從而形成穩固的屋頂支撐結構。再橫向鋪設樹枝，並以麻繩纏繞固定成網狀結構。接着卡普來到附近的蘆葦檔，割下大片蘆葦後搬回營地，期間還路過他之前搭建的一處庇護所。要不是野獸的侵襲，誰又願意顛沛流離？他將蘆葦層層鋪排在屋頂上，層層疊壓，直至密不透風，宛如天然生長的草頂。屋頂成型後，卡普又在草頂外層塗抹了一層厚厚的粘土，既防風又防雨，還能有效阻隔熱輻射。隨着粘土緩緩乾燥後形成堅硬外殼，接着卡普又薅來了一大堆的樹皮，覆蓋在屋頂上，如魚鱗般緊密排列，既能進一步提升了防水性能，又使整體結構更顯古樸自然。為了在睡覺時能隔絕寒氣，卡普又找來了一些木樁和樹幹，通過在樹樁上打孔，再將樹幹穿插其中，搭建成離地的懸空床架，再均勻地鋪設上一層樹幹，一張舒適的木床便悄然成型。考慮到秋季的野外夜裡寒意漸重，一個溫暖的壁爐必不可少。只見卡普先給乾草抹上泥漿，從而增強阻燃性且更容易塑形，接着便以此為材料，一圈圈堆疊成爐膛。一雙無情鐵手將爐膛塑造成渾圓流暢的形態，隨後再將排煙管道給梳理好，一個霸氣的壁爐就穩穩地矗立在庇護所中。卡普將爐膛點燃，火焰緩緩升騰，暖意迅速彌漫整個庇護所。為了在夜裡提供照明，卡普找來一個鐵罐，將紙皮捲成燈芯塞入罐中，中間還插上幾根火柴作為引線，而後又拿出另一個鐵罐，往裡加入固體蠟，放置到篝火中加熱，待蠟油完全融化。他緩緩將熱蠟倒入燈罐中，待蠟油冷卻凝固後，一盞簡易卻實用的蠟燭燈就此制成。隨着天色逐漸暗沉，卡普點燃燭燈，昏黃的光暈在庇護所內輕輕搖曳。接下來就到了喜聞樂見的乾飯時間。卡普先把烤網架在火堆之上，又從行囊中取出麵包，在火上漸漸烘烤出焦香，直至外皮酥脆內裡柔軟。接着又拿出醃制好的佩奇肉置於烤網上烘烤，油脂滴落火中噼啪作響，香氣四溢。直到烤至兩面金黃之後，再搭配上生菜西紅柿加入麵包之中，一个香气撲鼻的秘制漢堡就制作完成。卡普咬上一口肉汁與蔬菜的清香在舌尖交織。吃飽喝足之後，便鑽進睡袋，蜷縮在床上，火光映着他疲憊卻滿足的臉龐，只希望這次不要再被野獸驚擾。